气。来吧，给准新娘戴上吧。来，结婚最好就在这两个月，在今年内好不好？何必那么急？你如果赞成，我可以回去先把房子弄好。不瞒你说，我还有点积蓄，如果需要什么，我可以寄笔钱给你去买。买什么？做几件衣服、皮鞋总是免不了的。以前医生说你有肝病，现在好点没有？不知道，最好再去检查一下。要领一张健康证明书给你吗？白凤，你为什么要这么说呢？我是一番好意，没病当然最好，有病就得听医生的指导，我是为你好。谢谢。你不愿意找医生检查，以后再说吧。但是还有两倍呢，嘉义比台北暖多了，不如趁这几天年假到嘉义去玩玩。去嘉义算了，来回多花车钱。白凤，同志们光看我一个人在准备，接不到你会笑我没有本事啊。最起码你也该去看看我们的新房合不合适。喝了这杯咖啡不但不冷，浑身都在冒热气。你别打岔了，每次跟你谈正经事你都不在意。我问你，到底准备哪天结婚？看你一来就提这个问题，烦不烦吗？我不是诚心要烦你，不知道该怎么说才好。你的皮包干什么？我带来几千块钱，待会儿陪你去买点过年的东西。最后一笔了，还有点非到结婚不能动用。刚才我是偷偷溜出来的，我想回公司看看。大年除夕还要上班，不要回去了，大不了开除好了。那不好，昨天是守天纪律，你在这儿等我，我去一下马上回来。对不起啊，我来晚了，因为有点事情啊，所以耽误了一下。没关系，我也刚到。你新买的大衣？嗯，在箱子里。为什么不穿出来？
买了不穿，买它做什么？我怕红颜色太刺眼，平常穿不合适。够了，喝那么多，当心喝醉。醉，就让他醉了。今天是大年除夕。除夕也不能喝醉酒啊。你知道每年过年我是怎么过的？一个人在家蒙着被窝睡大觉。就没有人请你去过年吗？有啊，很多人，可是我哪儿都不愿意去。看到每家团聚欢笑，更觉得自己孤单，希望自己有能力成个家。可惜现在我才发现，那是一场梦。你怎么了？好好的怎么又难过了呢？把酒给我。算了，你已经喝醉了还喝。我要多喝一点，我要把平常不能说的话趁着酒劲说出来。有什么话你尽管说吧。晚上难得有这个机会，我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。我知道你根本不爱我，从嫁衣到抬头一直到订婚，我总以为只要对你真诚，人心都是肉做的，慢慢的你会变。可是我错了，因为你心里早已经有了别人。你说什么？也许你是不忍心对我直说，看我可怜。你爱你的姐夫万光宇，对不对？不，我跟他没有谈到这个问题。没有，过去我就觉得你的家庭不正常，姐姐不在，小姨子跟姐夫住在一起。每次想到这个问题，我就责备自己不能侮辱了我心爱的人。可是事实不能否认，你心目中只有他一个人。我请问你，你把我辛辛苦苦的积蓄用到哪儿去了？你不说，那就让我来说吧。你完全是用在他身上，是用在万光宇身上。也许我傻，我笨。好，现在撇开我们的订婚关系不谈，你要选他或是选我，可以做一个决定。选他，从此不再打搅你。要是你认为我还有半点可取的话，那就请不要再拖了。我们下个月就结婚，你不要马上答复，我给你一个星期，仔细的考虑清楚。可以写信给我。人生不只是一条路，此路不通，还可以走别的路。我知道，嘉义的黄小姐一直很喜欢你。如果爱一个人太苦，也犯不着了。拜佛，我的命运完全操在你的手里，你招我就来，你挥我就走。今天穿得好漂亮，真像新娘子。所以
忘记烧一次婚礼，莫不你好想自缢。先生慢点，你这衣服在哪儿买的？好漂亮，定做的，一共要3800块，好不好看？好贵哦。小姐，上菜了。哦。我第一次见，我一次欢喜，喜欢在心里。祝你们白头偕老。一次相聚，少一次分离。那个神分是9000啊，真满了。两次相聚，却有我祈祷。美小姐，你很能喝酒吗？来，我敬你一杯。好，也为了你，敬你一杯。谢谢。来，可问天，愿我俩长相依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敬你们。怠慢啊！谢谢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何大，江水先生好，长喇叭了，谢谢啊，再见，怠慢啊，没好好的陪你喝，我的愚蠢，也不要追究我这样做的原因，唯一一点应该让你知道，我很平静，也很快乐，对于我的身后问题。就交给我的好朋友李曼曼，请新郎笑一笑。哎，对，新娘跟他靠近点。哎哎，好，请靠前一点啊，预备。云晨，来了来了。云晨，云晨。见他一面，你既然跟别人结了婚，就不要再来看他了。你真任性。任性的是你，不是我，不是你结婚，他也不会死。什么？叶请回吧。不，我要看他。不，我要看他。住手！你不配看他，他让你害到这种地步，还不够吗？他已经死了，你都不让他安宁，又来打扰他，你还算是个人吗？光宇，干嘛发这么大的脾气？气坏了身体，犯得着吗？你是陈先生吗？你白夫订了婚，
怎么又甩了他去跟别的女人结婚呢？他的死你逃不掉责任的。我是冤枉的，我根本不知道，我怎么想到他会死。冤枉，你看看你自己，像个来调集的人吗？事情我们也不追究了，你还是赶快请回吧。请你马上离开这里，我们不能允许杀白鹤的凶手留在这里。花儿未回头客，